是我的女儿，你是一国的公主，公主应该有公主的身份，不好随随便便。总而言之，别忘了你是个公主。公主，别忘了国王的话，一个公主是不好乱跑乱跳的。国王有旨，公主不能随便跑出宫门。公主庄重些，你应该时刻记住你的身份。公主，公主，我情愿到乡下去种田，到山上去砍柴，再也不要当这个公主了。公主，你怎么能？这顶金凤冠是我儿子特意献给公主的。哦，是你儿子献给公主的？是是。金凤冠，太好了。那么你儿子一定很聪明了。大王夸奖。好，明天也给他个官儿做做。谢大王。不过我是说，如果大王喜欢我儿子的话，那么公主的驸马。你的意思是要我把公主许配给你儿子了？谢大王。国王是一片好心，因为他只有你这么一个女儿。好心，只有你才这么想。他是说我长大了，怕我。不行，公主，窗户不能开。怎么你也来管我？国王说怕你着凉。傻丫头，他不是怕我着凉，是怕我往外跑。国王有旨，选公主上殿。什么事，公公？国王要公主上殿讲话，快。是。公主，公主，啊！公主，公主！上，哎呦！
旨，请公主上殿。哦，我忘了，公主快回去吧，国王在找你呢。哎，谢谢你，把那块手绢给我们扔上来好吗？好的。快下来，国王等急了。谢谢你，曹哥。是父王叫我。对。是这么回事，我儿子献给公主一顶金凤冠，请公主来戴戴，合适不合适？用不着戴，放在一边好了。哎，一定要戴戴，不能辜负公子的一片好心。哎，啊，太美了，只有公主这样的人才配得上这顶金凤冠呢。好，明天给他招一位好驸马。头痛死了。看，一说给他招驸马，公主害羞了。这东西是哪儿来的？丞相的儿子送的。他干嘛要送一顶凤冠给你？你想，他们还会有什么好意？他们是不是要给你招驸马？让他们去招好了，反正我不要。今天你跟我出去打猎玩玩是可以的，不过路上不许随便乱跑。请大王放心好了，路上由我亲自照顾，不会出什么差错的。好吧。
你的牛呢？那不是吗？放那么远，你也不怕它跑丢了？不会的，你看。你的老牛可真听使唤。你这个不听使唤的死驴，我非打死你不可。这个老牛的犄角怎么这样大呀？哎，我们全村的牛都没我这头脚大，你叫它跑跑好吗？跑？你不害怕吗？哎呀，公主你，哎，你这是，哎呀，还不赶快下来？不，我要学骑牛。这骑牛有什么好学的？你是个公主啊，下来吧。我不。你看你这，哎，你，哼，你这个笨牛也想跟我捣蛋？哎，我的老牛不能打，我的老牛不能打！公主，谢谢你，乔哥。哎呀，公主，难怪国王不许你出门，你看这成何体统？你应该放庄重些，别忘了你是个公主啊。还公主公主呢，刚才都是你。是我鲁莽，使公主受惊了。不过，请公主赶快回宫。公主人倒是很好，可惜她是个公主。气死我了。气死我了！这孩子，我简直对他没办法了。公主进来是有点不像话。去，叫你儿子来迎亲。立刻迎亲。哎，那么，咱们得先进宫去。给公主道喜呀。对，现在应该告诉她了。公主，公主，公主，昨天要不是阿阳哥把牛拉住，真会出乱子。可不是吗？幸亏他救了我。公主，公主，什么事？国王马上要给你招驸马了，真的？是啊，果然是丞相的儿子。啊，是他？怎么，公主要招驸马了？那该给你道喜了。像这种人，我死也不嫁。可是国王要公子立刻来迎亲，那我就逃出宫去，永远不回来。嗨，干嘛逃啊？想办法嘛。那你说公主该怎么办呢？我说啊，哎，
你就骑在我这头老牛上，撞天婚，撞天婚。那万一老牛要随便去撞呢？哼，撞天婚本来就是由老牛随便撞嘛。哎呀，那，那你想撞到谁家去呢？我，嘿，你就别问了，难道你还不知道吗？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们放心好了，我有办法让老牛。王家道，别想了，别想了。我早说过了，不许你到外边乱跑，快回去，准备喜事。恭喜公主，贺喜公主。谢谢父王，女儿的终身大事不用父王费心了。你要怎么办啊？我要根据我们的风俗，骑在一头老牛上，任凭老牛把我带到谁家，就嫁给谁家的儿子。啊，公主要撞天婚？我胡说，要是老牛把你带到叫花子家里去了，那我就做个叫花子也甘心。你简直发疯了！来人，快把他给我！我看大王也不必生气，撞天婚是我们的风俗，大王也不必勉强。既然公主有这个志愿，不妨让她试试看啊！你怎么，你又不想要这个儿媳妇了？不。好吧。看在丞相的面上，为父就成全了你这个志愿吧。公子，你怎么还在这玩这玩意儿？快来帮我捉住啊！别捉了，公子，你快点儿，快点出来去换衣服。啊，公主来了！哎呦！你看，公主，这些牛。都是我派人刚从乡下找来的，你喜欢哪一头就请选一头吧。这么多牛，我就要这头犄角最大的。
你找谁？原来是你。啊，公主，你怎么？我是老牛托我来的。老牛驮你来的？嗨，你就别问了，这就叫撞天婚，赶快下牛。撞天婚？你明白了吧？好了，赶快进去筹备办喜事吧。都是你混蛋，叫我答应他撞什么天婚，都是你废物，连个娶公主的命也没有，都是你，都是你，狗才，你们连头老牛也拦不住啊。